稍微等我一下。落日。太阳落下去了吗？看呢。整个是录完了呗？看你妈那玩意太阳落下去了，多少人在这看落日呢？看不到几次，看这落日。落日可快慢了。没有，眼看就下去了。现在从那个多远呢？看说完吗？你走，就吃我那儿，就2、3分钟。1分钟了。对，那结束了。落下太就着了。没有，眼看就落下去了。这底下那地方是你看着大，实际上是没有了已经。都掉下去了，掉下去就快了。上厕所了吗？是啊，我着急啊！我进去先看看哪地方开。我脸上啥呀？这玩意儿太阳啊！太阳就剩一个了。太阳，你说太阳那个什么说个什么了？2个，说那个你看像星星的，像1年以上。美丽，你照了，我不应该照。你照完，你照的是 Time Lapse 是吗？
这个落地了。对，就是照那个落的。下去。妈，你看那月亮没？看下去，这就没了。多漂亮啊！是那块。你看快吧？刚才那顶儿挺高的，云的顶儿呢，现在没了。看多少人在这看呢？就看那太阳。